别来无恙啊！啊，大美哥，你这是刚从哪里穿越回来？我说我怎么都找不见人。大美哥，你开玩笑，怎么会不见人？最近啊，戏比较多。来来来，喝一杯。哇，厉害！王大爷一出脸都看不见，还好意思说是有戏找你？你院子的事情考虑的怎么样了？那个，真不能买。没有人要买。 是抵债，抵债啊，老大！要不把你的马借我玩两天？大米哥，你开玩笑？借给你了，我怎么挣钱还给你？<笑>你看我这样子像是说笑吗？今天。 我就要拿你这马来抵债。哎呀，不行不行，千万不能拿我的马抵债，把马给我牵走。不行，大美哥，我求求你了。 哎，我好痛啊！
去做，宝贝，快！这老家伙溜到哪去了？